今天教大家如何更换二五的琴弦。那首先我们在更换的时候要注意一点，我们一次只能更换一条弦，先由内弦或者是外弦，因为它这个如果你是把两条弦松掉的话，它这个千斤线会没有支撑力，而导致于整个千斤线会松脱，需要重绑。所以记得我们一次只要先更换一条弦就好。那接下来问你示范更换内弦，记得我们要松弦的时候，要顺着它的方向，像内弦就是要往内。把它松掉，把弦放松，转开之后把它抽出来，记得在抽出来的时候不要被它的弦刮到。然后让它离开这个沟槽里面，这样就顺利把弦取下来咯。那接下来拿出你准备好的内弦，准备做更换。我们一样是由下面开始，先勾住这个勾槽，勾住勾槽之后，对吧？现在勾住了，然后穿过这个255的底托这个缝，然后再往上拉。记得上来的时候要带进千斤线里面，不然你没有先穿过这个的话，前面就会前功尽弃。好，接下来关键的地方来，这是在头地方，我们要记得从上往下进去这个二胡走里面之后，外面要留一节。这一节有什么作用呢？就是要从外面反方向把这个琴弦固定住，固定回这个洞里面。好，接着我们反向放进去之后，不要让它那个头凸出来，好，我们往那里塞。好，这时候塞到一个刚好的角度之后，要把这边的一个直角往下压，当然它才不会松脱。接下来看它这边有一小节多出来的线，我们就把线往回拉，它就会固定住了。来，像这样子。好，接着我们就要开始转弦了。现在在我们在转弦的时候呢，就是要一样记得让内弦的弦朝着自己，然后开始把弦转紧，依序往内转，把弦往内转紧。好，记得一边转的时候一边把线整好。现在转到第三圈，然后记得我们最后要结束的时候要把弦绕到外面去，这样它才会把线固定住。好，可以看到我们现在这个弦的方向，先由内追一圈再往外。好，这样就完成内弦的更换。那最后如果你要做外弦更换的话，我们就只要注意方向是往外面的，让这个弦在外面就可以了。好，最后我们更换完再检查一下弦有没有透过底托的沟槽，以及有没有准确的放在琴码的沟槽上面。然后上面有沟槽，我们要放进去。接着有没有穿过这个千斤线，以及往上对照有没有折到它的线，这样就完成了。